考下大家，知唔知世界上面食得最多炸弹嘅系咩国家呢？越南、伊拉克、阿富汗、叙利亚、乌克兰，通通都唔系。呢、这个国家距离我哋唔系好远，但系咧成日俾人遗忘。去旅游，我哋会选择佢嘅邻国泰国、越南。投资嘛，喺嗰边嘅港商应该唔多。佢就系同泰国、越南、柬埔寨、缅甸同埋我哋国家毗邻嘅东南亚小国老挝。呢、这个被世界遗忘嘅国家，就系俾人投掟最多炸弹轰炸嘅国家。正因为咁，老挝嘅发展一直一蹶不振。越战期间，美国中央情报局话，越共嘅游击队咧系取道老挝输送后援补给嘅，于是就决定向老挝发动一场秘密战争，炸毁呢一条战事嘅补给线。由于当时咧老挝系中立国，美军如果轰炸咧就有违国际道德，所以行动一直秘密进行，冇向美国国会通报，当然亦都冇得到国会嘅批准啦。即使今日仲有好多美国人唔知道呢一场轰炸嘅存在。嗱，虽然话系秘密轰炸，但系一炸咧就炸咗九年，由1964年炸到1973年，美军一共向老挝进行咗580,000次嘅空袭，投下咗超过200,000吨，一共2.6亿枚嘅炸弹，比二次大战美军喺德国同埋日本投掟嘅炸弹加起来仲要多。惨烈嘅唔止系九年嘅轰炸，而系美军嗰2.6亿枚嘅炸弹，系世界上最残酷嘅武器——集束弹。好多老挝嘅小城镇同埋乡村，从此喺地球上边永远消失。被投掟嘅炸弹太多啦，50年之后嘅今日，老挝仍然有8,000,000枚未爆嘅炸弹散布喺田野同埋森林之间。每年仍然继续有5足未爆弹造成的伤亡。根据老挝政府的统计，越战结束之后到今日，共有超过50,000人因此而丧命，受害的多数是农民和儿童。这种祸延老挝大半世纪的集束弹，就是今日美国要卖给乌克兰的世上最残酷武器。集束弹是在一个普通炸弹大小的装置里面放入几十甚至几百个纸炸弹，而纸炸弹是每一颗好像网球那么大小的球体来的，空投之后会在空中分解，落地之后造成大面积的杀伤，爆炸之后的碎片可以祸及一个足球场那么大的范围。集束弹的恐怖除了是弹如雨下，避无可避，杀伤力大，亦都因为佢数量多，未爆嘅几率亦都多。就以美军对老挝嘅轰炸为例，当年就有1/3落地嘅集束弹冇爆炸，为老挝人民带嚟无止境嘅噩梦同埋威胁。因为集束弹嘅纸炸弹系好似球状咁嘅，咁所以好容易引嚟好奇嘅孩童执起嚟玩。喺老挝，俾未爆弹炸伤炸死嘅75%都系儿童。除了人命，未爆弹亦都严重限制了老挝的经济发展，影响农业生产和基建。今日在老挝的川矿省有个炸弹展览馆，展出很多清理出来的炸弹，那些就是美军对老挝人民犯下罪行的最有力证据。2016年9月，奥巴马到访老挝首都万象的时候，虽然没有为战争道歉，但亦都承认了破坏。他说一个个村庄和成片成片的山谷被消灭，无数的平民被杀害。那场战争提醒我们，不理什么理由和意图，战争都会造成重大的死伤，尤其是无辜的百姓。我认为美国有道德义务协助老挝疗愈伤痛。奥巴马当日还承诺会将援助老挝的资金增加到每年9,000,000美元，协助老挝消除战后未爆的炸弹。但是言犹在耳，历史的伤痛未除，美国又再重蹈覆辙了。但今次更加卑劣，不是自己出手，而是将集束弹卖给战争中的乌克兰，令到世界再添涂炭生灵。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请你按 like 和 share 给身边的朋友。想收到我们最新的影片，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和按个铃铃啊。多谢大家。